胡枫《枫修巴黎巨星》演唱会2012圆满结束，最后一场更是座无虚席，黎明、林忆莲、林子祥、叶倩文、张家辉等亦有助阵。尾声，众嘉宾全部上台大合唱，大家相互拥抱，引人朋友间的聚会。最后一首歌《修哥打头》，大家手搭肩，排成长龙绕场致意，气氛温馨，修哥甚是开心。在庆功宴上，修哥重提险跌下台，但仍心有余悸。不过他说总算吉人天相，他表示10年后90岁，若有人请，自己会继续开唱。